有几个人在里面的哦，可是都是减肥失败的。因为我这一年胖了15公斤，我这一年胖了15公斤，15哦。以前很帅，1年前很帅，对啊，也是60公斤上下，就不喜欢吃东西。太大了。对，太大，现在。以前是用运动减压的，他现在找到错误的减压方法，但是那个方法又很有减压的效果，对不对？那所以我就会建立几个我一个人的社团啊，比如说那个什么创业笔记本啊、理财笔记本啊，就是这几个社团是只有我一个人的。那我就有时候会在，因为网络上有很多文章，然后我就会把文章分享到这个社团里面，当成是一个 memo 这样子。对啊，什么保单哦，这样哦，知道我意思了哦，就是。老师那个讯息会不会不见？啊？讯息会不会不见？基本上这里面的讯息都很久以前的。对啊。对啊。不会不见吧？因为像，看这2014年1月都还在嘛，对啊，这是一个笔记本，2014年1月1号，对啊，就是会有一些收集文章的一些的一些群的社团啊，这些社团只有我一个人的，对啊，好。这也是一个其中一个应用的方法，其中的一个应用方法这样子，就建立一个社团，那是变成自己的笔记本这样子。然后在 Facebook 的里面的分享就会跑到那边。那像我那里面也是一样，我那里面也有一个群组是只有一个人的，所以我就把一些文章还是什么的，我就把它留到那个一个人的群组里面这样子。好。好，接下来的话就是说，我们在做这个社团的时候啊，实际上不管是在社团啊，还是说在经营粉丝页的时候的话，我们刚刚常常去做发文的动作，常常要去做发文的动作，还是说回复的动作。那实际上的话，它最简单的架构的话，就是像我黑板上面这个架构，就这3个：图片、文字。图片文字啊，网址就图片的话是最明显的嘛，对不对？你有图片的话，就很容易去吸引到人家的目光这样子。那文字的话，就是一些说明。那文字的部分，那图片的部分的话，实际上网络上有很多工具可以拿来使用，你可以很快去产生可以在 Facebook 里面用的那些图片，还是在那个 IG， 还是说在那个Line 里面去用的一些图片，那网络上有很多的工具，等一下就会讲这个工具这样子。那实际上的话，就是我们在操作的时候的话，在留言、在发表讯息的时候的话，你如果是只有文字的部分的话，是相当不醒目的，相当不醒目的。那所以我们可以搭配一些图片，来辅助你的。应该说，用图片的话来让这些人来看这篇讯息的时候，能够停留在这一篇的时间可以拉长，拉长这样子。像我们现在那个 Facebook 里面那个涂鸦墙上面的讯息那么多，整天都在那边滑，对不对？那实际上你在滑的过程当中的话，所以你对你没有效果，对你吸引不了你的讯息的话，基本上它停留在你眼前的时间，可能1秒钟都不到，就划过去了，因为你只想看那个很想看的那些东西，那所以这边的话可以去做一些图片的显示的处理，然后再搭配一些文字。那通常文字的后面我会接一个网址啊，通常文字的后面的话我会接一个网址啊，这个网址的话就看你要把这个文字，把这个人导到什么地方，这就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那个入口，就是一个很重要的入口。这个网址可以是你们的团购单，
可以是你们的卖场，可以是你们的官网，这样子，哦，都必须要用这个网址来那个导流，引导这些流量导流过去到你想要它去的地方。图片等一下会讲啊，文字的部分的话，我建议的话也不要太多，哦。超过5行就好啊，5行就够了，因为你太多的话一样，你文字太多的时候啊，这个地方就会变成一个什么继续阅读，会变成一个那个继续阅读，就继续阅读。因为也没办法呈现，没办法呈现这样，所以你的文字的部分的话，要把重点写在，安全一点的话是写在前4行啊，写在前4行这样子。这边呢很简单图片、文字、网址，这个架构很简单所以下礼拜每天1篇再过来每天3篇，1、3、5、7、9这样知道吗？我网址是用挂号，自己可以选择。不一定要网址，不一定要网址这样子。老师放社团吗？啊？要去哪里讲？就在群组里面呢。在群组里面。每天讲。啊？每天讲。是的啊。不同产品也可以啊，反正就是就是要养成写东西的习惯这样而已。如果同一个产品也可以啊。哎呀，因为你不同产品的话，可能你在宣传的时候可以有不同的说法、文字，对啊，当然可以啊。你这边也不一定都是要写宣传，也不一定不一定要写宣传可以写就是说，我刚刚有讲就是说你要去吸引人家看你这篇的那个文字的时候的话，如果都是广告的时候啊，可能会引起反效果，对不对？因为我的目的是要让他点这个网址，再看更多嘛，所以你这个地方不可能，所以你刚刚说要写几页，6到8页所以你要截短，变成，比如说变成只有30个字，但是你30个字你可以很多个30个字30个字1篇，3个字2篇，但是你现在有几百个字，你就可以慢慢去猜，知道吗？这样的话，你的讯息才会一直延续，这样一直延续下去，这样。那你的网址可以是同一个，还是没有网址，还是很多网址都可以我建议是有一个网址让它导到你的地方，这样子。所以说，像你刚刚说要有很多文字的时候的话，这时候部落格就是一个很好的辅助工具嘛，对不对？你的部落格、你的官网的话就是一个辅助工具。我这个地方不需要写太多，30个字是30个字就够了但是这边看完的时候的话，我这个地方就附一个网址，然后想去的人就可以直接到很多字的那地方，那就可以慢慢去看这样子，这才是有效的嘛。因为你如果说你这个地方抛那么多文字，基本上看1页2页，我是都拜拜啊，这样子就是你这个东西可以有很多个。这个东西可以有很多个，可以有很多个，有的有图，有的没有图，还有的是怎样的？可以啊，可以放影片啊，影片更好，影片更好。所以你这些东西的话，就是你在宣传的这些素材。这些素材的话，你要开始就要去准备好开始准备好，因为你其实这个东西准备好1次之后你准备第2次的时候，你就发现很简单，就拿来改一改而已，所以为什么我们要常常去买东西？实际上我们是在学习，对不对？我们在学习怎么样去写这些文字出来
看到了。我今天我会收集人家写的，像那个什么，收集跟要买。哎呀，像有一些我在 email 会收到那个什么17 Life 啊，17 Life 啊，还是那个公安局那些宣传的文字标题的话，我都会，因为我都是用手机看嘛，啊，我就会，这个 email 不错，我就把它截图，我就把这个画面截图下来，我就留在我的手机里面啊，没事就拿起来看，哦，还是买好了。对啊，像现在旅展那么多，所以为什么买了好多住宿券？就是本来只是想要看那个标题跟那个图片这样子买，看一看又买下来这样子，反正有出就有入嘛，反正就觉得还不错了，主要的话就是回到正题，就是说你这里物件会需要很多个，哦，因为你要让你到时候要让你的社团，还是说到时候让你的那个粉丝专业是一个很热络的一个情况的话，你这些东西你必须要自己去 po 文，你自己要去 po 那些文章出来，哦，所以这些文章再讲一次哦，这些文章你不一定是要广告哦，你不一定是要广告文，你可能写了1、2、3、4、5、6，你可能写了6篇、10篇，其中1篇是广告文而已，知道吗？其他的话可能是教学文、分享文，还是人家心得，然后都是在我的粉丝专业在用的嘛，对不对？所以为什么麒麟门，有吗？有麒麟门吗？有，淘宝的那边才有嘛，我在那个淘宝的课程里面的话，就是会除了会有很多作业之外，我都会请他们写心得，就是心得，就是都是写在粉丝页里面，或者是写在我的官网里面这样子，写多少字我还送现金，有了哦，你有拿到吗？忘记了，没有啊，大家都跟我讲。对啊，就可以玩很多东西，然后主要的话就是你这个东西要先做好，好，然后回到那我们这边的图片的话很重要，图片的